大家好，今天文具电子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这个宏基显示器维修。这个现在插上电了，也要不通电。客户说原来排插打火花引起不通电了，那我们现在拆开看看。拆开首先要撬开这个。 这种还是 LCD 的，我们拔掉，看看电源板有没有维修。我们再次通电，这个电源指示灯也不亮。我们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它电压。首先要测一下它这个300伏的滤波电容，看看它有没有电到。 这个是整流桥输出的，整流桥输出都没有电。我们切换到这个交流档，测一下这个是有电输进来的。那看看保险这边，这个是保险丝，这边这个是保险丝。 这个是保险丝另外一头，保险丝烧断了，那我们拆板维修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板哪里有问题，一般都不会那么简单，就是只烧了一个保险。我们先测量一下后面有没有短路。这个整流桥呢没有明显短路。 我们测一下这个开关管，切换到2级管档，测量一下这个电源管。好像是没有明显的短路。测量一下后级。 这边没有明显的短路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5伏这边，也正常。刚才我们这个调换表笔的时候，它有个放电的过程。那我们换个保险丝看看，我们换这个保险丝，这种。 安全性更高一点。那我们维修的时候一定要串联一个灯泡进行试机，看看今天能不能捡个漏。哎呦，看看这里打火，看来不能捡漏了，估计是这个交漏电。 看看，所以说维修是没那么简单的，也烧个保险就能修好它了。这里漏电，我放大图片看一下，这里漏电严重，打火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铁丝，它这个铁丝都差不多烧断了。 这个也是电容，差不多烧断一个角了。这个要挖干净这些接碳，不然的话，这很容易漏电的。所以说，我们维修一个板之前，一般要观察一下，看看哪里。刚才我们没有仔细观察这一片这个板。 看看哪里有没有烧焦的，我们再用酒精洗一下。
这个是跨接在冷地与热地之间的一个电容啊。等一下我们按这个原容量进行换一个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电容472M。我们这个电容换好了，我们通电试一下。注意啊，通电的时候一般要串接个灯泡，这样的话就手拿着这个插座，有问题随时拔掉。现在亮一下就黑了。我们测一下电压正常不正常？330伏，正常。看看输出4.9，这边5伏正常。还有我们这边高压的，直接测这边的滤波电容是吧？高压这边也正常。那我们这个板就完美修复了。等下我们装机试一下。完美修复，完美修复。